11. 猴子和大象。我们一起猜猜这是什么动物吧。它有一双圆圆的眼睛，长长的尾巴，喜欢吃香蕉，它喜欢爬树。是不是猴子？对的，到你了。好的，它有大大的腿，长长的鼻子，它很重。太简单了，就是大象，哈哈，我们都很聪明，呵呵。